老龟，要不今天我们去海边玩怎么样？海边啊，可以呀。那出发吧。好期待呀。我也是好想看大海。等等我啊，老丹。嗯嗯，你快点哦。知道了。好期待等下去游泳，海里面会有什么？应该会有鱼跟海草吧。到了，我们把车停在这吧。老龟，你怎么还不下车？这不就来了吗？急什么急？是是是，不急不急。潜入海底看看海底的世界吧。我也好期待呀。这水的温度刚刚好，对吧？对我来说还有点冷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要是我能一辈子生活在这里该多好啊。你就继续做你的春秋白日梦吧。哼，不理你了，去观赏我的花，拜拜。